由于我的车亮出了发动机的故障灯，所以我要去找一个修车师傅。他是亚特兰大很有趣的一个人，我之前也做过一期他的节目。大家可以看到，一个拥有实际技能的技工在美国是很容易生存的。他现在专门在美国给别人修车，而他并没有自己的修车厂。他的主要客户是华人，所以他选择了在这样一个华人超市边上的露天停车场来给别人修车，因为这个地方大家容易找得到他。只要不下雨，这个停车场就是他的工作场地。他的全部工具和配件装在一辆破车里边。他来美国已经有30年了，而且在美国学着修车，现在修车的技术非常好，所以很多朋友都慕名而来找他修车。美国是一个车轮上的国家，所以修车服务业也特别发达。他要在这样一个竞争激烈的环境找到自己的生存方式，一方面靠技术好，另一方面他的收费性价比也比别人高。他叫 David， 浑身散发出机械师和工程师的那种气息，做起事来聚精会神，一丝不苟。我去找他之前跟他有电话预约，当我见到他时，没有太多的寒暄，也没有什么客套，全神贯注的在修他的车。和很多修车师傅一样，他们不善言辞，但是动手能力极强。旁边停的这一排车都是他的客户把车放到这里等他维修的，他自己就是一个移动的修车工厂。这台红色的车是他平时的座驾，里面放的全是乱七八糟的各种工具和零配件。他以这种方式从事修车服务工作，靠的是口碑。过硬的技术加上合理的收费，使得很多的华裔客户非常愿意找他来修车。如果你的车坏在某个地方，或者在家里不能动，他也愿意开车上门来服务。所以说，他就是一个人的修车厂。在人工智能席卷全世界的今天，蓝领的技术工作越来越体现出它的社会价值。因为不管人工智能怎么发展，最少在20-30年之内，不太可能有智能机器人来取代人来做修车的事情。世界著名的人工智能之父杰弗里·辛顿曾经就聊到，未来年轻人的职业方向不是去学所谓的高科技，而是尽可能的学会一门非常实用的修理技术。大家可以像戴维这样去学修车，也可以去学做电工、修空调、做水管工、做装修工、做屋顶的安装工，或者做厨师。总之，一切基于动脑和动手结合的那种工作。大家都说未来人工智能可能取代很多像做医生、做教师或者做律师、助理这一类的工作。辛顿认为，在可预见的未来20-30年，人工智能和机器人都不太可能取代现在需要动手能力的技术性工作。学的修车在中国学的修车啊？应该中国学的吧？啊？在美国学的？那你来美国很早了啊？那你来美国很早了？我来美国多早？97年。哦，那是蛮早的。97年。原来也在车行里做吧？对。本来想多跟戴维聊聊，但是看着他聚精会神的忙于工作，也不便多打扰。社会就是一个巨大的生态系统，任何微生物、小个体，只要它对周边有价值，就有它存在的空间和意义。